请两位修士在这里写上名字。这是二位的通行令牌，城中有护法大阵，一旦开启，修为会受压制，请二位守规矩，不滋事。这阵法还真有些麻烦。天生媚体吗？难道与那合欢宗老怪有关？有意思。我从来没见过像仙子这么美的女子。是啊，该去客栈。哎，别走啊！急什么？